好，特别注意啊，在新北市板桥有一名18岁的女学生，她晚上9点多走路回家，没想到疑似是因为低头滑手机，没有发现她被嫌犯盯上，嫌犯一路尾随女学生回家，一逮到机会，趁隙将女学生逼迫到楼梯墙角，强制猥亵得逞。晚上时间巷弄空荡荡，男子只身一人悠闲走在路上，但他其实早已被盯上。过个路口遭到大批便衣刑警团团包围，男子狼狈趴在地上动弹不得，三名员警手脚并用将他狠狠压制在地，因为他涉嫌对女学生强制猥亵。女学生下课后回家，一路低头滑手机，才没发现被嫌犯尾随，是一路进到了楼梯间，遭到嫌犯强制猥亵得逞。事发在新北市板桥3号晚上9点多，18岁的女学生遭到彭姓惯犯尾随，还强行拉到角落做出不雅动作，女学生尖叫逃离，立刻报警。原警事隔2天巡线埋伏逮人，依照强制妨害风化、强制猥亵等罪将她移送法办。校方在得知后也贴出公告，要家长提醒孩子走路不要低头滑手机，上下学也不要落单。警方也点出防身技巧，那身上也可以随身携带一些防狼器材，像是高音警笛或是这个防狼喷剂，那你随身携带的包包跟雨伞都可以作为防身器材来使用。那夜归的时候尽量不要走在暗巷哦，要尽量走在明亮的超商或有监视器的地方。那手机也可以下载市警局的这个视讯 APP， 随时的可以提供作为报案使用。出门在外时刻提高警觉，尤其女性一个没注意，可能就会惨遭有心人盯上。如何保护自己？先改掉低头滑手机坏习惯。记者姚婷、焦嘉鼎新北报道。WHA-